白雪公主为什么姓白？根据耗资超过2亿美金打造的真人版改编电影《白雪公主》，原来是因为公主出生在下雪的晚上，而不是因为她皮肤很白。上个礼拜首映的皮肤不白的白雪公主票房并不理想，周末黄金时段的戏院里就像7个小矮人住的森林一样空空荡荡，创下迪士尼系列翻拍动画真人版电影的票房新低。分析师表示，看来一白遮三丑还真有点道理。想看富士山，留下买路钱。2025年7月份开始的富士山登山季，日本静冈县和山梨县推出了新的规定：第一，每天限4000人登山；第二，必须提前线上预定；第三，要支付4000日元才可以获得许可证；第四，也是很重要的，登山者要先参加一堂简短的登山安全与当地规则的课程，并通过小测验以确认大家理解相关的资讯。我想应该是说不能乱丢垃圾，不能随地大小便吧。第五，登山时间是每天下午2点到凌晨3点，除非入住山间小屋，否则禁止登山。旅游专家说每天4000人，每人4000元，象征着事事平安。特斯拉欧洲业绩大衰退，上个月卖不到16000台，市占率一夕之间回到5年前。原因之一是 Model Y 的产能问题，原因之二是欧洲其他品牌的崛起，原因之三，讨厌马斯克。把复杂变简单，请听沈云聪说财经。大家好，欢迎收听沈云聪说财经。这个礼拜2025年3月22号出刊的《经济学人》杂志非常精彩从封面故事开始就很好看，那至少让我们暂时可以跳出很腻的川普新闻了。当然川普还是很重要，所以等一下我们还是会花一点时间来跟大家谈一谈最近大家都很关心的几个财经趋势不过呢，首先我们还是来看看最新一期的《经济学人》封面故事带来什么内容。这一期封面上大家会看到标题叫做 The Rise of Superhuman 直译呢就是超级人类的崛起。什么是超级人类呢？还记得我们先前介绍过的那位追求长生不老的矽谷富豪 Brian Johnson 吗？ Johnson 呢，他是矽谷创业家，创立了一个线上支付系统，结果被 PayPal 看上了，花8亿美金把它买了下来，也让年轻的 Johnson 突然变成了大富翁，他也从此失去了继续打拼的动机。朋友们当然都很羡慕他，哇，你发财了！可是呢，他却陷入了重度忧郁。当他觉得财富不能够帮他买到快乐，他转而追求更奢侈的东西——时间。于是他想买到长生不老，而创立了一个叫蓝图计划 Blueprint Project。据说他每年要砸超过200万美金，要养一整个医疗团队，要用尽各种方法把自己变得更年轻。他每天早上5点就起床，接下来开始呢，陆陆续续要吞下据说100多克的各种药丸。他吃的早餐是胶原蛋白和可可黄酮的一种绿色奶昔，午餐呢是蒸黑扁豆泥配花椰菜。他每天可以进食的时间只有短短的5小时。从醒来到睡着的这段期间，他每天3不5时呢还要打各种的针，抽血啦、监测啦，总共超过70项身体的指标。这还没结束他就连晚上睡觉都给自己做各种的实验跟监测。我们一般人晚上睡就睡了嘛他呢睡觉的时候头上要戴着一个脑波侦测的头盔，另外据说还有一个小型的装置连接到他的小鸡鸡，监测他夜间勃起的情况。这就是47岁科技富豪 Brian Johnson 每一天的生活。如果他只是折磨自己、折腾自己、烧自己的钱也就罢了问题是呢，他当年还做过一件很有争议的事情，就是他把当时才17岁的儿子的血浆注射到自己的身上，因为他相信他孩子的年轻血液藏着青春密码，可以让他返老还童，可以让他青春不死。他的目标不是只要多活几年而已，而是想要彻底的击败死亡。Johnson 他认为任何一种加速老化的行为，吃饼干啦、吃零食啦、吃宵夜啦，或者是睡眠不到8个钟头，都是一种暴力行为，一种对健康、对长寿的暴力行为。这个礼拜《经济学人》这篇封面故事就是从 Johnson 的疯狂实验切入，来谈一个现在美国科技界很多人都在做的事情，也就是想尽办法要用各种的科技，用各种的科学让自己更强大、
更健康、更聪明、更美丽、更长寿。除了 Brian Johnson 之外Peter Thiel、马斯克、贝佐斯，其实大家都在做类似的事情。这些人太有钱了，已经有钱到好几十辈子，搞不好几百辈子都花不完的财富所以很自然的，他们就会去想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让他们永远都能继续的享受自己赚来的财富呢？这也就是为什么这一期的经济学人很慎重其事的把这个现象做成了一个大专题。因为跟过去比起来，这一波的长生不老的梦想，经济学人发现有几个跟过去不一样的地方。首先也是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呢，以前你看那些皇帝要追求长生不老，对，不是有一些炼丹总之过程中一堆的江湖骗子都是靠吹牛的。当然现在骗子还是很多，可是已经有更多的医学基础，也增加了很多的科学根据。如果你打算成为一个超级人类，肯定现在的成功几率会比以前高很多。我们这里说的还不是什么未来遥不可及的医疗技术而是已经在我们的生活中，在我们的医药箱里，也在我们节目里面有介绍过的一些药物和技术。比方说 Metformin 这种叫二甲双胍这种药物，糖尿病患者已经用了几十年了。那现在科学家发现，如果把这种二甲双胍注射到老鼠身上，可以成功的延长老鼠的寿命。这个发现曾经让科学家非常的兴奋，可是目前为止还没有在人体身上获得证实。可是不管那么多了， Brian Johnson 已经开始在服用了。还有其他一些大家比较少听到的化学物质，也有人已经在开发新的用途。我打个比方说，常被称为 NAD+ 的这种物质，可以促进细胞的代谢，所以具有抗衰老的特性。还有更进一步的是基因治疗。据说 Peter Thiel 在洪都拉斯一个这个无政府三不管地带就是管制比较松的地方，成立了一个单位。那这些有钱人呢，就可以到这个单位里头去做一些抗老化、延长寿命的治疗，比方说基因疗法。他们把基因抄入细胞之后呢，让身体产生更多所谓 follistatin 的这个蛋白质据说可以促进你的肌肉生长，可以延长所谓的端粒也就是我们的染色体末端的一种化学帽那这个化学帽呢，会随着我们年龄的增加而缩短。那打了这个蛋白质之后据说可以延长这个端粒那 Brian Johnson 呢，有公开承认他去做了这个 follistatin 的基因疗法，也成功的把他的肌肉质量增加了 7%， 他的老化速度据说已经降到了比 99% 的20岁年轻人还要慢的程度。总之呢，现在看起来这些有科学根据的方法好像我只能说好像还真的可以让一个人返老还童，不再只是过去传说中那样讲讲而已。那我昨天跟蓝轩的节目里头也讲到这些亿万富豪很像以前的皇帝大家都在找长生不老的仙丹。可是我后来自己想想不太一样因为毕竟以前就是很纯粹的、很单纯的想要长寿，活得更久，不会死去，很可能也没有去想了太多说你长寿之后能干嘛，对不对比方说你如果到时候只有身体，你的肉体，你这个皮囊是健康的，可是脑部退化了怎么办？失智了，认不得亲人了，那你肉体再怎么强大也是假的所以现在的这些科技富豪跟以前的皇帝不一样，他们不但要保持身体的强大，同时也要保持他们脑部的健康，要不然就白忙一场了嘛，对吧所以这一部分相关的研究也很多。最常见的，其实我们以前节目里面也跟大家讲过比方说用来治疗过动症 ADHD 的这个利他林，那现在被很多的美国律师啦、学生啦在考试前拿来集中精神有很多人平常就在吃了，他们没有 ADHD， 没有过动症，纯粹只是想让自己可以更专注，可以让自己工作效率更高，最后可以赚到更多的钱所以有人叫这种药做聪明药。最近我看到还有人在打睾酮素睾酮素，因为呢，有个英国的研究发现睾酮素越高的男人赚的钱越多，原因不清楚，可是根据统计是有这样的一个结果的。所以据说呢，把睾酮素跟强效的类固醇合成，可以提升一个人的认知表现所以也是一种脑力增强剂男人注射了之后更会赚钱
然后经济学人这一篇里头还有提到另外一个更激进的做法，叫做 BCI 啊，英文叫做 Brain Computer Interface 啊 ，Brain 大脑跟 Computer 的这个界面 Interface。那这种 BCI 呢，据说可以直接在大脑跟电脑晶片之间传递讯号啊，它可以这个外部佩戴啊，耳环啊或者这个眼镜啊，不管，那也可以直接植入你的大脑。那这一来呢，有了这个 BCI。就算你的人脑已经老化了，也可以借助这个电脑来保持你脑部的思考、分辨各方面的能力。大家有兴趣啊，可以去 Google 一家公司叫做 Neuralink 啊 ，New Neuralink 啊 ，Neuralink 背后的老板是谁呢？鼎鼎大名的马斯克啊，大家可能有看过新闻，因为这家公司之前做过一个实验啊，就是呢，让残障者用这个设备来控制电脑。据说它这个精确度让当时看到的媒体非常的惊讶。那为什么成立这家公司呢？是因为马斯克他认为这就是未来，因为在未来人脑会拼不过 AI， 唯有可以跟 AI 共生的人类大脑才有希望可以在未来的世界跟 AI 平起平坐啊。不过这当然是后话了。总之这是经济学人看到的这一波的长生不老的追求的趋势，跟过去第一个不一样，因为他们想的比以前的皇帝可能更全面啊，也有更多的科学方法可以来使用，也可以比过去达到更高的成功几率吧。好，这是第一个不一样。第二个不同呢，是可能会有听众已经在想那是你们有钱人啊，那是以前的皇帝，我们一般人才没有那种钱去搞这些事情啊。真的是这样子吗？经济学人反问。当然不是。为什么？因为我们每一个人也许不敢去想，也不见得真的愿意长生不老，可是多多少少都希望自己可以更聪明啊，更健康啊，更长寿啊。这也就是为什么市面上各种的营养品、保健品，现在全球的规模已经高达了4850亿美金每年。然后各种穿戴式的手表啦、手环啦等等，很多人都在用啊，都用来观察自己啊，昨晚睡得好不好啦，心跳正不正常啦，血氧、血压、血糖健不健康啦等等啊。换句话说，我们其实也在做跟 Brian Johnson 很像的事情哦，只是我们是小屋，他是超级大屋。我们是50步，他不是100步在笑我们，他是可能100万步在笑我们。我们只是规模小很多，也没那么极端而已。可是实际上，我们要的都是一样的，更健康、更长寿，活得更好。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也就是投资的角度，这个趋势背后其实隐藏着一个非常庞大的商机。根据一项研究估计啊，如果有一种药物可以成功的减缓美国人所有人的老化程度，让他们平均寿命增加1年就好，那么就可以带来价值38兆美金的效益啊。也就是说，现在的各种健康科技啊、生物科技啊、长寿的研究已经成为新的投资风口啊，大家都可以注意一下这些相关公司的股票跟产业。Bezos 啦、Peter Thiel 其实大家都在投这样的公司，专门开发延缓或逆转与老化相关疾病的治疗方法的公司啦，或者提供健康监测啦、营养补充剂啦，什么个性化健康建议的这一类的企业啊。总之，未来新一代的健康产业，他们不是只关心怎么样去治疗疾病，他们还更加关心如何去优化未来每一个老化人口的健康，以及怎么去延长他们的寿命。好，所以这是这个礼拜的经济学人封面故事哦。那其实呢，这个封面故事我建议大家可以去搭配今年年初出版的经济学人的2025年大预测一起看。因为我一边读就一边想起来，年初初刊的这个10大预测里面啊，有其中一个趋势，我如果没有记错的话是第7课，它谈的是高龄化。当然高龄化已经不是新闻了，大家都知道。那新闻是什么呢？这几年新的政治人物好像又变老了。有一度呢，大家好像觉得政治领袖变年轻化咯，一连出来几位都是年轻的哦。你看我们台湾很早嘛，2000年就有陈水扁、奥巴马、马克宏、杜鲁道，丹麦的女总理嘛，一堆的俊男美女这样跳出来，大家好像觉得这个世代不错哦，有世代交替哦。结果呢，过去这几年，先进国家不但人口在老化，在高龄化，他们就连选出来的政治人物也越来越老。我举几个例子啊，拜登啦、川普我们就不用讲了，大家都知道啊。加拿大的杜鲁道，他当年当选总理的时候不到45岁。但是呢，刚刚上台的 Mark Carney 多少岁
已经60岁。英国的上一任首相苏纳克几岁？42岁当选，但是刚刚当选的 Starmer 比他大了超过20岁，今年已经63岁。台湾也是一样啊，阿扁总统当年当选的时候才50岁哦，今年的赖总统已经66岁了。也就是说，世界领袖正在银发化，跟他们的人口结构一样。而随着大家都已经老化，也都想要更健康，经济学人说大家不要以为今天刚刚讲的这些超级富豪很疯狂就全盘的去否定人类想要延长寿命的努力，就一直去酸他们。相反的，身为政府现在在管理现代医学的时候，一定要看到全球人口对于这个趋势的需求，所以更应该要向前看。所谓的医学不应该只有在人们的身体出问题的时候才派上用场，用它来恢复我们的健康，这当然是很重要的。可是呢，未来会有更多的需求是在我们没有生病的情况下，用现代的医疗科技来帮助我们每一个人增强身体的功能。当然目前这个产业还存在着很高的风险骗子还是很多你看像恶血那家公司之后生技股有一度就变得很没有公信力，很难去募资。所以经济学人说，目前这个产业未来的发展已经出现了资金短缺的问题，而要解决这个问题，政府就应该去创造一个环境，可以让更多更严谨的试验可以更容易的进行，以建立更高的投资信心。关键呢，当然就是要驱逐江湖骗子把抗老化这个需求强大的项目可以纳入科学的主流。总之，人类长生不老听起来像科幻小说，但是没有理由认为它不可能发生。而且，经济学人这一期当中有非常重要的一句话，他提醒我们，从过去的科技发展史看起来，如果这个突破真正一旦发生的话，那么这个世界的改变会是非常非常快的速度。好，接下来我来介绍经济学人这一期另外一篇很有趣的文章谈的是北韩每次讲到北韩，大家都会联想到谁的脸金正恩，对不对？然后就觉得这个国家应该不会太聪明到哪里去吧。当然，如果大家常常看国际犯罪新闻的时候，就不会这么想了，因为北韩的骇客，北韩的高科技犯罪是世界上数一数二的高手。今年2月21号，一家总部设在杜拜的加密货币平台叫 Bybit， 他的 CEO 睡觉之前跟平常一样核准了一笔转账，没有想到半小时后接到公司财务长打来的电话，他在电话那一边一边发抖一边告诉老板，糟了，我们的电脑被骇客入侵了，有一批以太币被偷走了，总共价值15亿美金，将近500亿新台币。他们马上报案，而 FBI 和其他几个警政单位很快就发现嫌犯来自北韩。这起案件是目前为止加密货币史上单宗窃案损失最高金额的一次，但并不是唯一的一次。根据统计，2023年北韩总共偷走的金额高达6亿6千万美金。2024年总共犯下47起案件，总共得手13亿4千万美金。这些钱呢，也成为北韩最重要的外汇收入。一般国家的外汇收入都是靠什么？投资啦、贸易。可是根据经济学人说，2023年北韩的外汇收入当中，有一半呢，就是来自这些虚拟世界的犯案，它的规模比北韩出口到中国的金额还要多出3倍以上。所以北韩其实是非常厉害的，因为这整个犯罪产业呢，已经是演变成一套非常熟练的流程。大家要知道要成功的把加密平台的钱偷走，你至少需要2个阶段的布局。第一个阶段是去研究怎么样入侵对方的电脑系统就像你要偷银行，你要先找到偷溜进去的密道嘛。那北韩现在这些高手他会用很多的方法例如登广告 OK， 假装要找 programmers， 然后等到你去面试的时候呢，他再想办法诱拐你打开你的电脑去做示范等等，趁机入侵你的系统这叫假面试真钓鱼。这种 social engineering 的手法很普遍，也让很多西方的企业防不胜防。这是第一个阶段。但你得手之后呢，就需要第2个阶段了，洗钱，还有 cash out。那通常呢，因为怕被追上嘛他们都很厉害的，可以在第一时间内呢，就把这笔钱分散到很多的数位钱包，跟很多干净的钱混在一起，然后频繁的转来转去，到最后呢，就算FBI 抓到你，国际刑警抓到你，也没有办法把钱给追回来了他们实在太厉害了。那想知道北韩为什么厉害，可以参考这篇报道因为他说，早在1980年代，
北韩这个外面看起来很落后的国家，其实就已经有专门培养电脑高手的学校了。那些从小数学就很好的小孩会被送去训练。北韩呢，据说曾经派代表去美国参加比赛，而这个代表队呢，最后还打败过哈佛，打败过剑桥、牛津、Stanford 的代表队，所以你就知道他们有多神啊！所以不要给金正恩的这个外表给骗了啊！好，这一期我要来讲的2篇重头戏也是非常推荐给大家看的，一篇是他的商业头条，一篇呢是他的金融头条。都是讲跟川普有关的关税政策所可能带来的影响啊，它非常的重要，所以我建议大家可以把2篇放在一起看，那你就可以同时看到这个川普的关税政策到目前为止对产业面的影响以及对市场面的意义。那最近我们可以看到很多的企业大老板啊，轮流的跑去白宫，有没有跟川普站在一起开记者会啊？上次是台湾台积电的魏哲嘉，那昨天最新的新闻呢是韩国的现代汽车集团郑义宣呢就宣布现代汽车即将对美国追加投资超过200亿美金，大概新台币也是将近7000亿哦，要在路易斯安那州设立一座价值50亿美金的钢铁厂，预计每年生产超过270万公吨的钢铁，而且它还要扩大在美国的电动车生产能力，还要去购买美国的液化天然气等等啊。总之，哇，川普就非常的高兴。那其实除了台积电跟昨天的现代汽车之外，日本的 Asahi、软银、欧洲的西门子、Stellantis 啊，都在过去这段期间陆陆续续的公开宣布要加码他们在美国的投资。5年前直接投资美国的 FDI 规模是970亿美金，而到去年呢，一口气高达了2310亿美金。所以你不能说当年拜登的补贴是无效的，当然也不能说现在川普的关税是完全没用的。可是经济学人形容，今天川普的关税其实跟拜登当年给的萝卜不一样，川普现在当然是用鞭子，而且甚至就像放火要烧货船。所以这篇文章就搭配了一张图，是一个着火的货柜啊，意思是说，你们这些外国的制造商想要继续卖货到美国是吧？我就给你放火烧船，放火烧货柜，我看你们要不要乖乖的来我们美国落地设厂。于是呢，经济学人就问了一个问题啊，那请问川普用这种恶霸的手段真的有效吗？目前这些企业被迫到白宫去站在川普旁边，承诺一个又一个的投资，最后真的会实现吗？这些企业是玩真的还是玩假的？是做给川普看，还是真的最后会在美国设厂？因为要知道，在美国设厂这个不是简单的事情，还有一堆的问题啊。比方说，第一个，你设厂不是只有你自己哦，你还有很多的零组件，很多的原物料。而这些原物料零组件因为暂时没有办法整个供应链都搬到美国去，都还是得继续的靠进口，而且看样子呢，主要都还是来自会被课关税的国家。这也代表着你今天到美国设厂，你接下来所要用到的零组件，所要用到的进口原物料也会更贵。第二个，你将来的产品完成之后，如果卖到美国市场也就罢了，如果要出口呢，你同样要面对更高的关税啊，因为美国的这些主要贸易伙伴国看起来也会采取报复性的关税啊。更麻烦的是，投资不是讲讲而已，你土地一买，工厂一盖，不是说走就走就可以的呀。然后川普现在一直变来变去，你没有办法抓到真正的趋势啊。我们讲台积电的时候，大家都看到了，从员工管理啦到产品的良率等等的问题，你就知道它并不是那么一个单纯的课题。那在这种情况之下，你真的要认真在美国加码吗？还是说算了，我干脆去另外找一个市场，总好过一直被你川普玩弄。为了回答这个问题啊，经济学人特别去研究了全球100家市值最高的非美国的跨国企业啊，因为美国企业本来就在他自己本土不算啊，非美国的跨国企业。然后呢，他排除了金融业跟服务业啊，还有一些资料不全的企业之后，根据这些大的跨国企业公开的营收数字去做分析，经济学人用各种公开的报告啊、公开的资产啊、资本支出啊、员工人数等等的数据啊，去推估这些企业的生产成本的结构。结果发现有4种产业啊是特别 vulnerable 的啊，特别脆弱，也就是特别被攻击、被川普打到7寸的。用我刚才的解读方式呢，也就是比较可能是玩真的的意思啊。这4大产业分别是制药业，
好，比方说欧洲的诺华诺德，为什么？因为美国市场占它营收的40%以上，可是呢，目前它在美国的生产成本却占它不到1/3。再来第二是电子业、半导体业啊，这个台积电、三星我们就比较熟悉了。第三类是汽车业 ，BMW 啦、宾士啦等等，因为美国毕竟是个大市场啊，所以川普手上可以抓住超级大王牌去跟他们谈判。最后呢是精品业啊 ，LVMH 啊这一类的品牌，因为它的 TA 也是以美国超级有钱人为主，所以呢你很难不跟着去赶快做调整的啊。所以经济学人找出了这4大看起来很容易被川普盯上，然后必须赶快做承诺的产业。可是承诺归承诺啊，承诺也不代表接下来就安稳啦。因为就像我们刚刚讲过的，这些产业接下来还是要面对很实际的问题啊。首先第一个技术啊，你可以移转多少？应该像台积电这样，现在就吵成一团，对不对？再来第二个是品牌，你看精品业，美国人为什么要买欧洲的新品？那就是看上欧洲的风格啊，欧洲人的手工啊。结果你搞到美国制造，你觉得他们还剩下多少品牌魅力呢？那讲到这个我岔题一下哈，因为上个礼拜有传出来 Versace 的首席设计师啊，也就是 Versace 的创办人 Gianni Versace 的妹妹宣布退休，那圈子里面就传出说这个 Prada 可能要去买 Versace 啊。然后Giorgio Armani 今年已经90岁了啊，那据说他也不排除找买家。那另外几个精品品牌也正在交棒，也有可能卖掉啊。那我为什么谈这个话题呢？是因为精品业过去这10几年来，独立的品牌的确越来越难生存啊，特别是这2年，美国的物价高，中国的景气冷，压力很大的就是那种所谓英文叫做 aspirational brands 啊，也就是 TA 是那种有钱的，但还没有到特别有钱的那种人啊，所以像 Burberry 啦、Versace 的 TA 就是这样的人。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大集团它就比较好的谈判筹码啊，谈广告、谈门市租约，它都可以比较有好的 deal 啊。然后呢，找人才也比较有吸引力。所以现在其实全球3大精品集团的市占率越来越高了啊 ，LVMH 啦、Kering 啦、Richemont 啦，2014年他们的市占率只有19%，现在呢已经来到31%啊。其实我们之前聊过这种超级有钱人世代交替的现象，我们未来这几年会陆续看到了，因为很多的第2代啦、第3代。如果不想接班，或者接班之后没兴趣或者没能力啊，通常都是这些大集团要下手并购的好机会。好，这当然是精品业要面对的另外一个问题。我们回来讲，他们如果要投资美国的话，其实还要面对其他的麻烦，例如复杂的制程啊，因为现在精品业啦、半导体、制药、汽车都不是那么简单的制程的，从上游的下游都需要很多的国家配合啊。那我在蓝轩节目上也甚至讲了美国牛肉的例子，他也吓一跳。美国嘛，我们都觉得就是美国牛，当然是在美国出生、美国长大、美国屠宰，对不对？错了，其实现在很多美国牛肉啊，它是在墨西哥养大的，然后再送回美国去打营养针、增肥之后，再往北送到加拿大去屠宰，宰完之后呢，再回销到美国啊。据说这是最符合经济效益的一种蓄养方式啊。所以你看，连农业都这样，更何况是高科技业啊、制造业啊。所以今天也就是说，去美国市场可能是好消息。但也可能是坏消息，所以经济学人又去分析了过去2个礼拜来，表态要加码的这几家公司的股票，包括我们刚刚提到的，台积电啦、西门子啦、阿萨希啦、Honda 啦、Stellantis， 还有一家法国的物流公司。结果他发现呢，刚刚讲的这6家公司哦，在他们宣布加码美国之后3天的股价，这6家公司当中一半一半，有3家的表现比大盘好，有3家比大盘烂。所以这接下来就要谈到了市场了啊，因为这一期 Finance 头条会带我们从美股这几天的变化去感受一下市场到底怎么去看川普的关税战。首先我们可以看到美股，哇，昨天晚上很戏剧性的大反弹，标普哦，本来眼看着就要连跌4个礼拜了，结果昨晚大涨哦，涨了将近 1.8%， 道琼呢也涨了 1.4%， 科技类股的纳斯达克涨了 2.3% 啊，然后呢特斯拉涨了 12%， 一个晚上之内啊。不过呢，就算把昨天晚上的涨幅算进来，过去这2个月川普当选之后的美股其实还是下跌的。那财政部长 Scott Bessent 是说啊，这是健康的修正啊，没什么大不了啊 ，They are normal。可是呢，经济学人认为未必哦。如果接下去你们有救回来，对川普、对你们的政府来说，可能是很危险的。你们可能是在玩火。主要的原因有2个。第一个，经济学人说，股票继续跌下去，散户会受伤，而你的选票会跑掉。
因为以前我们讲到美股啊，大家都会说跟我们台股不一样啊，台股的结构都是什么？都是散户，但美国呢都是法人。可是实际上过去这20年来，因为有了网络啊，多了很多的线上交易平台，美股投资者的结构也在改变。比方说我们之前讲过的 Robinhood， 现在在上面直接开户的美国人已经超过了2500万。到去年底为止，美国家庭加上非营利组织所持有的上市柜股票总金额已经来到38兆美金，光是过去6年就增加了 128%， 相当于全美国家庭可支配所得的 1.7 倍。在这种情况下，他说如果股价继续跌下去，就会影响到美国人的消费信心，就像过去这段期间有一度市值蒸发了 4.5 兆美金，所以最新出来的密歇根大学消费者信心指数呢，也创下了2年半的新低。换言之，接下来消费信心如果没有起来，企业获利不好看，股价呢就会出现骨牌式的恶性循环。没有错啦，目前为止川普看起来不是很在意啊。经济学人说，这可能跟现有的2个政党的选民结构也变化了有关。因为呢，过去的共和党的支持者是谁？有钱人还是穷人啊？有钱人嘛。民主党呢，主要是以工人啊、工会啊、少数的有色人种啊、比较穷的人为主，对不对？可是现在倒过来了，现在在美国，年收入5万美金以下的主要都支持谁？共和党。反而是高教育程度的、高所得的专业人士跑去挺民主党，所以这些人现在反而是成为美股的主要生力军。在美国，有 87% 的股票持有人都是所得在 top 20% 的有钱人，所以过去的股市重挫呢，受伤会是共和党，现在反而是民主党。所以你可以观察到，最近公开批评股市下跌最大声的，已经不再是共和党的支持者了，都是请民主党的这些媒体反而是共和党很多的媒体，说法跟川普一样牺牲一点没关系因为未来呢，我会带来更多的制造业，会让制造业复兴，非常值得。可是经济学人还是不同意了，因为我觉得他还是比较偏向民主党因为呢，他说讲是这样子讲没错，可是呢，如果你继续让美国这些最有钱的人不爽，你还是要付出代价的。虽然他本来就不是你的选票，因为呢，他们现在是全世界最主要的消费支出的大爷大婶们。从2019年疫情前到现在美国最有钱的 20%， 他的消费支出增加了 50%， 其他的 80% 呢，因为这段期间来通膨嘛、物价高嘛、所得停滞等等的原因他们的消费支出呢同样是增加，但是只增加了 20%。尤其是去年增加的消费当中，几乎都是有钱人在买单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如果你让他们不爽，你就是在玩火他提醒川普们，你要小心烧到自己好了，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沈云聪说财经，希望大家喜欢也帮我按赞，帮我推荐给更多的朋友、同事、家人一起来听好吗？好了，我们下礼拜见，拜拜。